不留，你受伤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你较振作嘞，小姐。小骨头，阮娘伊也着伤啊。你果然就是我的未婚妻，我娘。 我娘，我骗你，我娘，对不起，可是甲万华人沿路我因感动，我一直拢无骗你，你会恨我无？你对我太好了。你讲这是因为讲，我会当去我等。 你袂，你捌救过我，我相信你袂害我。你当相信我，那我死的心愿已尽。说好。小姐，我已经是无望。 不过，会当死在你的怀中，我是心愿已尽。小姐，算了，你实在对我太好了，我实在太薄情了。我知影，你爱的人是本人。 我却深深爱你。算了，你对我太好，是我对你太无情。爱情本来就是自私，你爱是本人，伊却是小天中的未婚妻。是完整的女儿，如今不完人不完。 我实在不清不白走，请你我唔敢甲你相认。文宁，我无欺骗你，我永远都是爱你。文宁，我死也不敢。文宁。
伊已经互我利用过啊！我要甲伊离开，带伊远走高飞，来去过着逍遥自在的日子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你都真路拍如意算盘安怎？想要人财两得，甲温娘偷带走，偏偏这个计划，搁互我听到。我你听着，你是想要安怎？我要互你死！你这是要害我？我若是无害你，是要留你来害我是？敢讲，你无念咱过去的温情？你这个有温娘，你着忍心要害我是？今仔日我若是饶你这条命，以后你绝对袂饶我。惠瑶，敢讲，你这么忍心？我会甲你同手，也毋是因为我爱你，若无爱，要哪有分呢？你敢真是遐尼绝情心？唱的实在真好。我大爷，啊？你甲我踢笑。嘿嘿嘿，无咯，杨大娘啊，你不但讲够大呢，也人伊阁生做真水，你咧唱歌吼，特别比别人还阁较好听。我大爷，啊？我真久拢无唱啊，声拢嘛收声。啊，毋过，当我今仔日是专门为你唱的呢。哈？专工为我唱的哦？是真啊。实的，那安尼本大爷就言福不浅咯。来，我敬你一杯，敬你一杯，来，干一杯，来。啊！是讲杨大娘啊，是讲自从恁迄个相府的袁如荣吼，一个死了后，安尼愈来吼，愈扮愈少年，愈来伊阁愈水。我吼实在强烈情不自禁。
大爷，你哪会安尼讲？迄个叶辉阳，伊只不过是万华楼内底标书而已，以后较我连一点仔关系嘛无，讲有啥物上好的，这我歹听咧，莫甲你好啊。真是安尼啊！杨同林，但我吼，实在强要互你袂去啊！啊无，咱过来啉烧酒吼。啉酒了，啉酒，啉酒。你我风流，有明明细汉情定。夫妻名，表妹保命，做不行。无言夫妻结袂成。一场误会。两相知，一切对我着情。顾甲心肝有要艰苦死。宣红文年，送了命，转为着情来做声。兄，雪红甲文英，为着你一个人，互相惨杀死，你为什么唔主动去？小英，我毋是唔主动，而我是无法度去阻止因。你是当当的男子汉，你既然佮爱文英，你应该全心全意去爱，不应该互伊佮雪红斗阵。因两个人为着钱利互相来惨杀死，这个悲剧完全是你一个人一手造成，你知无？我知影，本牛的做务实在太可了，伊曾经比伊会用来甲伊侮辱，伊既非抢夺之心，所以伊才会唔敢来接受我的爱，一直唔敢跟你相认。文英，伊忍辱头生，在伫万华路过着凄厉的生活。伊的希望也是为要来找到伊老母的骨灰，使你尤辉阳为伊报仇。
至如今，为我而死，就叫我要答应过伊，要为伊找老母的骨灰，甲报完仇。这两件代志，我应该爱来去做，因为就伊文样在天之灵，两位结拜兄弟，到底来去？好，行。文超，弟兄，你要去倒位？我要来去万花楼，找伊费用。弟兄。德清，你今日是要来送死的？